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言，欢迎来到我的平台游戏控制器教程。本期的主要内容是状态的切换，我们将分别通过2种不同的方法来实现玩家动画状态的切换，并通过分析比较这2种不同的方法，总结出状态机模式的优缺点。最后，我们将进一步完善状态机的功能。本期我们的功能需求是这样的：当按住键盘的 A 键或者 D 键时， Unity 奖进入跑步状态，这时候我们让它播放跑步时的动画。如果我们松开按键，什么都不按， Unity 奖则会恢复到空闲状态，这时候我们让它播放空闲动画。我们先使用常规方法来实现这个需求，也就是不使用状态机的写法。要让 Unity 奖播放动画，首先我们要给它创建一个动画控制器。在 Animations Player 文件夹里，我们右键选择创建一个 Animator Controller， 然后将这个动画控制器拖到玩家对象底下 Unity 奖模型的动画器组件里，双击它，打开动画器窗口。接下来我们将 Humanoid 文件夹里的所有动画拖到这个窗口里。现在我们的 Unity 奖拥有了本项目中所有的玩家动画状态了。稍微整理一下这几个动画状态，排列整齐一点。我们将完全使用代码来控制这些动画的切换和播放，因此不需要为它们做 transition 连线的工作。现在这个动画器的默认状态是待状态，我们右键点击 idle 状态，选择 set as their default state， 将它设置为本层默认状态。这样游戏一开始 Unity 奖就会播放这个动画了。 OK， 动画器我们就设置好了。接下来我们给 Player 对象添加一个自定义脚本，脚本名我们就叫 Player Controller 玩家控制器，将这个脚本拖拽到 Character Player 文件夹中，然后将它打开。 OK， 先来分析一下刚才提到的需求。我们要做的主要有2点，第一是获取到键盘按键的输入信号，这一点我们可以通过 Input System 输入系统来实现。要使用输入系统，我们需要先导入 Unity Engine.Input System 命名空间。第二点则是控制动画的播放，我们需要先取得动画器组件的应用。动画器组件挂载在玩家的子对象，也就是角色的模型上，我们只需要在 Awake 函数中调用 getComponentInTrojan 函数，就可以取得这个挂载在子对象上的动画器组件了。 OK， 接下来我们来处理逻辑。输入信号需要每一帧检测，因此我们把逻辑写在 update 函数中。如果当前键盘的 A 键或者 D 键被按住时，那么我们就让动画器播放跑步动画，否则也就是松开按键时，我们就播放空闲动画。很简单的逻辑，对吧？我们来分析一下这几句代码。首先是按键输入的读取，有些同学不知道新的输入系统是可以这么使用的，然后埋怨新的输入系统怎么那么难用。事实上，这里的写法和我们用旧的 input 类的写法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并且在语法上更为通顺且直观。可以看到我们写出来的这几句代码几乎和正常的书面英语是一样的呢。然后是动画的播放，这里我们使用 Animator.Play 函数来直接播放动画器中特定的动画。要注意的是，这个函数需要传入的字符串参数必须和动画器中的状态名称，也就是这里的名字完全一致才行。如果你怕打错字，那么直接复制粘贴是最好的选择。这个状态的名字是可以随意更改的，注意不要和其他的状态重名即可。这里我们把状态的名字都改成这样的格式。OK， 我们保存脚本来测试一下。
当我们什么键都不按时， Unity 奖会播放空弦动画，而当我们按住 A 键或者 D 键时，可以看到 Unity 奖在原地跑起来了。这就是常规写法了。我们把所有的代码注释掉，然后保存脚本。接下来，我们应用状态机模式来实现同样的效果。先将玩家状态机脚本挂载到玩家对象上，然后创建本期需要用到的2个具体的玩家状态类，一个是 PlayerState Idle 玩家空闲状态，另一个是 PlayerState Run 玩家跑步状态。我们先打开玩家空闲状态脚本，让它继承 PlayerState 玩家状态类。由于它是个 Script Object， 我们要在项目中创建它的资产文件才能使用它，因此我们在这个类前面添加 Create Asset Menu， 创建资产菜单特性。菜单的名字我们统一写成这种格式，文件名我们也可以定义一下。这句代码的作用是什么呢？我们保存脚本，回到编辑器看看，在项目文件夹中右键 Create， 可以看到我们的创建菜单里多了刚才我们自定义的菜单目录了。我们新建一个玩家空闲状态文件，然后将它拖到 Data PlayerState 文件夹当中。再打开玩家跑步状态脚本，同样的让它继承玩家状态类，并给它添加 Create Asset Menu 特性。菜单名和文件名我们改成这个状态对应的名字。保存脚本，回到编辑器。现在我们可以创建出玩家跑步状态这个可程序化对象文件了。OK， 接下来我们打开玩家状态机脚本，分别声明刚才新建的2个玩家状态类变量。变量名我们就简单的分别叫 Idle State 和 Run State。这里我们给这2个变量都添加 Public 修饰符，让它们铺入到编辑器中，并且可以被其他类访问。OK， 我们还要在 Awake 函数中进行这2个状态的初始化。参数我们传入动画器组件以及玩家状态机这个类本身。然后我们在 Start 中要用 Switch On 函数，我们希望玩家默认的状态是空闲状态，因此参数我们就传入空闲状态，这样游戏开始时状态机就会以空闲状态启动了。接下来我们来写这2个玩家状态类的逻辑。首先是空闲状态脚本，我们的需求是当进入空闲状态时，也就是在 Enter 函数中播放空闲动画，因此我们重写 Enter 函数。这里报错，是由于子类没有访问步类 Animator 变量的权限。我们打开玩家状态类，给这个变量添加 Protected 修饰符就可以了。这里我们顺便给状态机变量添加同样的修饰符，然后我们再重写逻辑更新函数。记得先引用输入系统命名空间。当按下按键时，我们切换到跑步状态，因此我们调用状态机的切换状态函数。参数我们传入状态机中的跑步状态就可以了。OK， 大家学到了玩家具体状态脚本是怎么写的了吗？那么接下来就是本期影片的小挑战，请大家暂停影片，试着写出跑步状态脚本的逻辑。如果你不会写，那么可以模仿我们刚才写的空闲状态脚本，写的时候记得多多思考一下。OK， 那么大家加油吧！欢迎回来，你写出来了吗？来看看我是怎么写的，大家可以对照一下，看看和你写的是不是一样的。同样的，我们在进入跑步状态时，也就是 Enter 函数中播放跑步动画，然后在逻辑更新函数中，当玩家松开按键，也就是没有按住当前键盘的 A 键或者 D 键时，我们让状态机切换到空闲状态。OK， 这样这2个状态我们都写好了。我们保存所有的脚本，回到编辑器。
配置好玩家状态机脚本中这两个变量，我们可以直接将相应的可程序化对象文件拖进去，也可以直接点击这个小圆点来选择。我们运行游戏测试一下。当我们按下 A 键或者 D 键时， Unity 奖会播放跑步动画，而松开按键则切换到空闲动画。我们实现了和第一种方法完全一样的效果。很好，接下来我们来对比分析一下这两种方法的不同之处在哪里。首先是常规方法，我们将逻辑都写在了玩家控制器脚本中的 update 函数中，乍一看似乎很美好很简洁，就是一个 if else 逻辑而已。但如果我们再多几个状态呢？比如我们再增加一个功能，当按下空格键时切换到跳跃状态，然后再增加一个掉落状态。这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所有的逻辑通通都挤在这个 update 函数中，并且这些逻辑有些是互相限制的。我们需要先判断当前处于什么状态，才能运行相应的逻辑。比如只有在地面上时，我们才能按键跳跃或者移动，而只有在跑步状态时，我们松开按键才会切换回空闲状态。于是我们只能声明一个个的 Boolean flag 来判断当前处于什么状态。这还只是3-4个状态，如果我们再加几个状态，很快的你就会被这一大堆互相限制的逻辑给搞晕了。OK， 让我们丢开这一堆乱码，来看一下状态机模式又是如何。可以看到我们把逻辑都分开了。当处于空闲状态时，我们只需要处理空闲状态时的逻辑，跑步状态有它自己的逻辑。如果我们再加入其他的状态，那么我们也只需要在那个状态中去处理它自己的逻辑。这就是状态机模式最大的优势。我们把原本混杂在一起的逻辑分割开来，放到各个状态中去处理。在这个模式下，我们只需要思考当前状态要如何切换到下一个状态，而不再需要同时去考虑另一个状态的逻辑问题。这一点对我们的编程工作是至关重要的，这会让我们的思路变得更为清晰而有条理。在游戏引擎中，使用状态机模式还有一个隐形的好处，那就是每一帧我们需要处理的代码变少了。这是由于我们把原本写在玩家控制器 update 函数里的所有代码分开写到了各个状态的逻辑更新函数里。而状态机模式下，对象永远只会处于一个状态，因此我们会发现每一帧的 update 里需要处理的代码量锐减，这也就意味着我们代码的性能提升了。那么状态机模式有什么缺点呢？缺点其实也是显而易见的。可以看到，针对每一个状态，我们都必须创建一个类来存储它的数据，这就造成了文件数量增多。所以使用状态机对文件的规范整理很重要。这也是为什么我在第一期影片中就让大家建好文件夹的原因。还有一个明显的缺点，大家以后会发现每一个状态都会有类似甚至相同的代码，也就是代码重复的问题。但我个人倒觉得这既是缺点也是优点，相同的代码不是刚好复制粘贴吗？为了更方便的管理和切换状态，我们来继续完善状态机的功能。打开玩家状态机脚本，可以看到这里我们声明了2个具体的玩家状态类，我们在 awake 函数中一一对它们进行了出手号。那么以后我们每增加一个状态都要声明一个对应的状态变量吗？这也太麻烦了吧。于是我们想到了集合型数据，是否能声明一个集合，然后将所有的状态都扔进去呢？当然可以，我们只需要声明一个玩家状态类宿主，宿主名我们就简单的叫 state。 这个宿主将持有所有的状态，将它序列化，保存脚本回到编辑器。现在我们可以把玩家的2个具体状态都拖到这个宿主里呢。OK， 这样我们就可以通过循环便利的方式
来为宿主中的每一个玩家状态进行初始化呢？我们不需要再一个个声明这些具体的状态变量，将它们删掉吧。但现在我们的脚本报错了，我们面临了新的问题。现在我们有了所有状态的集合，但要怎么获取到状态机里每一个具体的状态呢？这里我们将用到字典。由于对象身上的每一个状态都是唯一的，因此我们可以将这些状态的类别，也就是 type 作为字典的键，字典的值呢，也就是这个状态类本身。我们打开状态机类，声明一个键为 system.type， 值为 istate 类型的字典，名字我们就叫 state table 状态表，将它标记为 protected， 让它可以被子类访问。我们在玩家状态机类中将这个字典初始化。字典默认的元素个数，我们不需要多，也不需要少，填入状态宿主的长度就刚刚好。然后在状态宿主的循环便利中，我们将各个状态一一添加到字典当中。字典的键，我们通过状态的 getType 函数来取得，值的话，我们直接传入这个状态本身就可以了。现在发生了什么呢？当我们需要取得字典中某个特定的值时，我们只需要传入这个状态对应的 type， 就可以取得这个键对应的状态类了。比如 switch on 函数里的参数，我们只需要输入空闲状态这个类的类型，就可以获取到空闲状态这个类了。OK， 回到状态机脚本，现在我们可以为状态切换函数写一个重载。这次我们传入的参数是状态的 type。重载的内容，我们只需要调用原来的状态切换函数，传入参数对应的状态字典中的值就可以了。这里的逻辑可能会比较绕，大家如果无法理解的话，请多看一两遍，好好的消化吸收一下。OK， 我们来解决这两个报错。要切换到跑步状态，现在我们只需要在参数中输入 type of playerStateRun。切换到空闲状态，则只需要输入 type of playerStateIdle， 简单好用吧？通过宿主和字典的运用，现在我们可以更方便的管理和切换玩家的所有状态呢。这就是本期影片的所有内容。在下一期教程中，我们将创建玩家输入类，这将会是个应用新输入系统的输入管理类，还请大家继续支持。感谢您观看本影片，我是阿言，我们下个视频见。